你老了，未知。我叫风之薇。你知道我等这一刻等了多久吗？宁某人是逼死了邱明英及封浩，可也饶过你一命。怎么？如今你却要杀了宁某人吗？风云轩中发生的那一幕一直萦绕不去。为什么？那时你为什么不杀了我？因为你是朕亲选的无双国师，你出来风云轩见驾，你还记得吗？你说你无心于仕途。是朕选了你，虽是御前，不要过来。你还是朕亲封的唯一一位女巡按，替天子巡守明海，是朕造就了你，所以你便给了我更大的恩赐，逼死了我阿娘和弟弟。啊，那是作为帝王的选择。朕不是没有怀疑过你的身份，也不是没有机会除掉你，因为这阵辈子。做过的最正确的一件事，便是将一介平民女子变成了天生无双国师。朕不想毁掉她，正如你不想朕称你为未知，但那是你的一部分呐，永远都是。照陛下的说法，风之薇岂不还要叩谢天恩？只怕是谎言说多了，连自己都信了。放肆！你不杀我，不是不忍，而是不敢。因为您一手握重兵要挟陛下，你又怎敢因凤之威区区一介妇人的小命，而威胁到你宁世贞的皇权？所以不要再被自己的谎言欺骗了。什么父子亲情，什么对燕妃的一往情深，一切在皇权之下皆为草芥。为了皇权，无人不可牺牲。陛下，看清楚了。你根本就是一个无情无义之人，所以你也得不到这人间的半点真情。我不会杀你。如今你已经失去了皇权，一无所有，我要看着你如何在这皇宫中孤苦终老。风之薇，宁毅可是要立你为后，然后呢，你的身份将令他一生被群臣诟病，被有心之人加以利用，久而久之，你们便会像我和雅乐一样彼此怨恨，然后他也会和朕一样，为了这天下，为了这皇权，无人不可牺牲，这也包括你凤之薇。你以为他和朕会不同吗？终有一日，他会明白，要坐稳这江山，就只能是一个绝情绝义之人。古往今来，为帝王者，何人不是孤家寡人？之薇，你跟父皇……陛下可否不问？之薇今日不想再提及旧事了。好，不问。不过，之薇还是要谢过陛下，让我看清这一切。啊，那既然你看清了这一切，你我三日之约，不知你可……你可愿做季布一诺呀？嗯，陛下，请容之薇回去，稍事准备可好？三日后，陛下着人往易家春接我便是。三日啊，好，
三日后，宁毅亲自去接你。 我记得你跟我说过，好好守住在的人，他们就是。韩信公主，既然你等任之威做旧主，那我便在此另谕你等。天下并非一姓之天下，大成在我们心里而已。 我们也只是想，死在大成的故梦里，还请公主殿下成全。参见大成公主殿下。平身吧。谢公主殿下。民心所向之处才是天下，因此。 只为望你等放下灭国仇恨，跟随燕怀使前往明海，前往明星所在之处，安居可好？臣等谨遵殿下调遣。只为谢武怀师兄。 怀师自明海到帝京，结识了一位好友。 他叫魏之，如今又要再回明海，却带着另外一位好友，凤之威的众多。怀氏此生能得有人信赖如斯。 起来吧，起来。想必应之于同生，道故从之于同类。怀师兄的情谊，只为铭记于心。报仇吧，路上小心。 太子，走了。我与他们呀，无关乎欠与不欠，只是这天下之大。 也该有他们的容身之地。方之辈，你是真的要嫁给宁毅吗？有何不可呢？宁毅，不如你也一起去明海吧。 你在哪儿？我在哪儿？我就在这里等你。南一，没有家人的那几年。 你是怎么过来的？从前有师父，现在有你。以后有我的地方。
就会给你个家。 只为骗了你，你我之间横亘着太多血淋淋的生命，这位无法忘却。如若有来生，我们做个普通人吧。 这是如影相随，看风雪，坦然以对。无惧寒冬，无惧寂寂风雨当空，爱已汹涌。方志伟，此刻。 你已到至缥缈之境，自由的尽头。而朕，尽管余身宛如刀割，却不能一刃了之，随你而去。今这世间尚有你我之心愿未曾达成，我宁意。 这一路走来，看够了皇权之争带来的满目疮痍，所以朕要穷此生之力，令这天下再无暴君之争、伐毒之祸、贪毒之耻、良民之怨。到那时。 你一便可含笑去见你。